大家好，我是小溪。很多朋友在做肉丸子汤的时候，总是感觉没有饭店的好吃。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2个制作肉丸子汤的小技巧，做出来的肉丸子鲜嫩多汁，不腥也不柴。想要肉丸子做的鲜嫩，我们在选肉的时候，一定要选这种3分肥7分瘦的前腿肉。先把肉皮切掉不要，肉皮的口感不好。再把它切成小块，全部切好以后放进绞肉机里面，将它绞成肉末。没有绞肉机也可以用刀把它剁成肉末。绞好以后把它倒进一个大碗里面，放一边备用。下面准备一节大葱对半切开，再切成条，最后把它切成葱花。切好以后放进碗里面，准备1块生姜切片，再切成丝，切好跟大葱放一起，再往里面加入几个八角，1小把花椒，再加入1碗热水，然后用手把它抓一下，把葱姜汁给它抓出来，彻底激发出葱姜的香味。我们用葱姜汁来代替葱姜，我们在吃的时候就不会吃到葱姜了，特别适合给宝宝吃哦。抓好以后用漏勺把葱姜过滤出来。这会儿我们往肉馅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1勺鸡精，适量的胡椒粉，再打入1个鸡蛋，最后把葱姜汁倒一半出来，然后用手把肉馅抓拌均匀。肉馅里面千万不要放生抽和老抽哦，这样做出来的肉丸子就没有鲜味了。抓拌均匀后按顺时针的方向搅拌，抓拌至肉馅上劲，吃起来会更有嚼劲。看一下，搅拌成像这样带一点拉丝状就可以。这会儿我们往里面加入1大勺淀粉，再把剩下的1半葱姜水加进来，继续按照顺时针的方向搅拌，把淀粉和肉馅彻底搅拌均匀。搅拌至像这样可以捏成一个丸子就可以，把它放一边备用。现在我们准备1把洗净的青菜，将它切成小段，切好放进盘子里面。锅里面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开大火烧，烧至锅里边的水起小泡的时候改小火，然后我们把肉馅用虎口处像这样捏成丸子，用勺子轻轻地放进锅里面。放的时候勺子一定要贴着水放进去，这样丸子才不会粘在勺子上。全部做好以后开大火将它煮2分钟。我们用勺子把表面的浮沫撇掉，这个浮沫一定要把它撇干净，这样我们的丸子汤才会更加的清澈鲜美。看一下，现在我们的丸子已经飘起来了，证明差不多已经熟了。这会儿我们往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1勺鸡精，再把青菜叶加进来，让它搅拌均匀。拌匀后最后加入一点香油，加香油丸子汤才会特别的鲜香美味。
我们把它倒进碗里面。这个汤非常的鲜美，有一股清甜的味道，丸子的口感也是非常的鲜嫩多汁，吃起来一点儿也不柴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哦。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